啊，卖杂货的小船。没错，没错，你说听到这声音没错。对呀、啊，他以为我要买吗？还是我们这边老板娘要买？我们老板娘要买啊，要不过去看看老板娘买什么？他靠过来了，应该是有的。咋会啊？那他就要出那个声音，人家才知道你来了，对不对？因为我发现船上也没什么东西啊。就是小东西啦，对啦。